我和妹妹外出历练时，在上古遗迹发现了3枚灵蛋。天哪，竟是灵蛋！姐姐你瞧，这枚留意赤金的是浴火重生的凤凰血脉，那枚泛着幽蓝的是清冷孤高的深海人鱼。姐姐，这枚赤金凤凰归我要了，幽蓝人鱼就给姐姐拿去吧。温宁捧走了流光溢彩的赤金蛋，我则抱回了那枚幽蓝人鱼蛋，而遗穴最深处那枚灰败死寂的蛋，我连一眼都吝于施舍。为了将人鱼拉扯长大，我耗尽了部落所有的极品灵髓，忍一忍，灵髓入体便不疼了。可灵髓耗光，仍压不住它的孱弱，没办法，我只能消耗自身根基，助它温养经脉。待它长大后，又亲手教它大陆上兽人的捕猎与厮杀。你才刚化形，搏杀岂能直逞麻利？认真些。近来深山气息紊乱，怕是要有异变而至。怎料后来长夜寒劫骤然来临，我伤得太重了，所幸还有我拿半条命才从血里抢回的火种。苍兰，你怎么把火种给了温灵？原来你心心念念想追随的人，还是你最贴心。是他，灵焰气势，满场厮杀，竟无一人肯为我回头，唯有屋角那颗谁都不屑的死蛋，裂缝中星眸微亮，接住了我坠落的最后一滴泪。再次睁眼，我竟重生到了发现灵蛋的那一天。那把火，那场雪，那个不肯回头的背影，还烫在我胸口。姐姐，你怎么了？脸色这么白。没事。姐姐你瞧，这枚留意赤金的是凤凰血脉，那枚泛着幽蓝的是深海人鱼，姐妹一人一颗，你说好不好？这枚赤金凤凰归我，幽蓝人鱼就给姐姐拿去吧。姐姐都知道了。我知道，我太知道了。这一次我绝不会重蹈覆辙。你抱那块死壳做什么？那玩意儿连灵犀都没有，是块石头吧？早死透了，带回去也是丢出来喂兽。活不活得成，不该由瞧不起他的人来断。姐姐为了块死蛋跟我们置气？我没置气，我只是头一回想看看他能活成什么样。听见没？姐姐要养块石头当宝贝。往后咱们部落首席战士怕是要带着块死壳上战场了。姐姐那死壳，你真要抱回去养？养，等他睁眼那天，今天笑得最响的那几个，会哭着求他睁第二眼。姐姐你魔怔了。我没再接话，在所有人看不见的怀里，灰败的蛋极轻地亮了，像是有谁在里面应了我一声。灰蛋抱回部落第3日，温宁的赤金蛋先动了。裂了！姐姐你看，我的凤凰要出来了。好骄傲的眼神，不愧是凤凰血脉。温灵的运气可真好。姐姐，你那块石头3天了，连个响动都没有吧？我劝你趁早丢了，省得养个死壳传出去，倒拽了咱们姐妹的脸面。也是，他若真活过来了，怕是有人脸上更挂不住。入夜，部落静下来，我像前世给人鱼敌晶那样，将一缕灵髓渡进掌心，贴上冰凉的蛋壳。我不求你是什么稀世血脉，活下来就好。你倒是不认生。那一刻，莫在眼底有什么东西极淡的亮了一下，像沉睡了很久很久的什么，被我这一声轻唤唤醒了一分。他活了，那不是块死壳吗？是啊，昨日还有人劝我丢了喂兽来着。凶得很，又奶得很，这一巴掌才刚刚开始呢。而温灵的另一桩喜事紧跟着也来了。是苍兰，是那个捧着火种立在温灵身侧至死没回头的苍兰。苍兰，他也认得我，他也带着前世的记忆，那缕把我拖回从前的力，也牵动了他这条与我羁绊最深又亲手背叛我的人鱼。他和我一样重活了一回。姐姐，你认得我的人鱼？不认得，瞧错了。
这尾人鱼也归我啦！岩昭、苍兰都是万里挑一的血脉。姐姐，你那只黑不溜秋的小东西，也不知道是个什么。前世到死都无人挂念我，这一世，第一个赖在我怀里的，偏偏是这谁都不要的小家伙。走吧，回家。等等，那只崽，他的眼睛，他的眼睛怎么了？不可能，那枚蛋分明是死的。你怎么知道他是死的？你连看都没看他一眼。他不敢再看那只墨仔，更不敢看我，像在怕什么。苍兰，你跟那黑娃娃较什么劲？没什么，我瞧错了。他有话想说，可他不敢说。墨仔长得很快，不过半月，他从巴掌大的一团长成了能扒着我膝盖讨食的模样。只是他有个毛病，护食。姐姐，给，这是我猎的。他瞪我。他不咬人，就是小气。意思是别人的不许碰，我的全给你。你呀，不像幼崽，倒像一头活了很久的什么。你方才在看什么？他自己也不知道。是你。凭什么这家伙能有人这样一罐一罐喂？凭什么他什么都不做就有人要他？所以他打翻了那罐灵髓，仿佛只要那墨杂也没人疼了，他心里那点空就能填上。你方才是什么？灵髓被毁，墨仔断了口粮。前世我争过、求过、跪过，姐姐何必为了这个家伙伤了姐妹情？换来的只有那一句：这一世我不争。走，姐姐带你自己去猎。一个雌的，带只奶崽，运气不错。可前世重伤未愈的根基还没养回，我这副身子撑不过3招。原来重活一回，我还是逃不过死在荒野无人收尸的命。我在跑，不要！全是从我叫苍元的薄纱里，他偷偷看回的东西。不怕，有你呢。那只子弹孵出来的崽崽，他一只崽撂倒了3个高阶兽人。你说我姐姐那只死壳夫的崽撂倒了3头高阶兽人？千真万确，当时小的就在林子边看着。一块谁都不要的死壳，怎么会孵出这种东西？去，给我盯紧那只崽崽，我倒要看看它到底是个什么来历。那只崽自己也不知道，像是听见什么东西在呼唤他。墨仔掀翻3名高阶兽人那日起，部落看我的眼神变了。温婉，那只崽到底是什么来历？就是块死蛋孵的。诸位不是都说他该丢了喂兽吗？你还没有名字。前世我给苍兰取名时，翻遍了部落最华美的词，可这一次，我只想给他一个干干净净、独属于他的名。玄者深远幽邃，恒者佩玉之声，就叫玄恒，好不好？他喜欢这个名字。玄环半成年那日，部落开试炼场，按规矩，灵兽满半岁要上试炼台比斗，定个高下。子弹崽儿也得上试炼台，就是他先的高阶兽人，我看是侥幸吧。玄恒，上去吧。死蛋崽能成几招？3息之内准备先下台。还是我教的那套搏杀，却比之前更狠、更稳。这就仙了，他不是死蛋孵的废崽吗？方才是谁说3息之内先他下台来着？这一世我懒得跟他们费半句口舌，让他们自己一巴掌一巴掌扇在自己脸上就够了。这气息怎会如此？气息太不寻常了，怎会有这般威压？
他的身份要藏不住了。他觉醒了，我这崽崽方才在外历练，觉醒了一点野性血脉。诸位莫怕，他不伤自己人。玄恒，收着点儿，别叫他们看出来。他似乎听懂了。玄恒第一次画出了人形。你怎么化形了？先把这个穿上。我的什么？温婉是我的。玄恒，你方才是不是觉得身上有点不一样？不知道，我只想离你近点儿。他什么都不知道，可白日试炼台上那身古老的威压，方才这缕惊飞燕鸟的气息，我比谁都清楚，这绝不是什么野性血脉。玄恒，以后在外人面前把你那点不一样给我藏严实了，听见没有？好，温婉让我藏，我就藏。姐姐养的好崽崽，可真让人开眼。玄恒学会画人身后，粘人粘得更厉害了。温婉，温婉又怎么了？没怎么，就是想叫。这条会喊我名字的大型犬，比从前那团黑乎乎的崽崽还难对付。可我心里清楚，它每多说一句话，每多清明一分，眼底的星光就亮一分。养它，竟像在一点点把什么散落的东西重新拢回来。温婉，我有话想同你说。苍兰大人现在归温勤养，私下来寻我，不合规矩。我知道我错了，前世是我瞎了眼，我以为温灵更强，跟着强者才不会死。可我重活一回才看清，灵髓、根基、性命，温灵那点偏宠，连你一根头发都比不上。温婉，我们重来好不好？这事我任你做主。苍兰，我再也不会。你抢我火种那天，我们就两清了。温婉，我不恨你，也不会回头。你慕强那是你的天性，我不怪你。可你错过的就是错过了，强求回来的东西不会再是原来的样子。温婉，我不信，只要我。瞧瞧，温宁的人鱼大人竟去求温婉大人，也不知温婉大人哪儿来的底气，守着个黑不溜秋的蛋仔，还真当自己捡着宝了。就那么一眼，那一刻他不像个才学会画人形，夜里还要钻我帐子的傻瓜。我们什么都没说，求大人。他们连自己在向谁求饶都不知道，只是本能的朝着那道墨色身影抖如筛糠。我侧兀看着这一幕，心头那点说不清的悸动又深了一分。前世被人指着鼻子骂时，没有一个人替我说话，这一世我什么都不必做，只他一个眼神，那些嚼舌根的就自己跪下去了。哼，放手。他是我的，你碰过他最难的18年，却没在他最冷那夜回头，如今没你的份了。温婉，回家，我饿了。他到底是什么？我不知道的是，这一幕落进了另一双眼睛里。姐姐的崽崽倒是越来越有气候了。大祭司，我也是为部落着想。我姐姐那只灵兽气息实在太古怪了，半成年的崽崽哪来那般古老的威压？你是说长夜寒劫的传说，您比我清楚。万物冻毙的结束，从来都伴着一头来历不明的凶兽现世。如今部落里偏偏就冒出这么一头连血脉都查不清的东西。我只是怕姐姐一时心软，把祸根养进了部落。3日后鸣了集会鼓，是要议大事的调子。文婉，有人检举你饲养了一头来历不明的不祥异兽，其血脉成谜，威压古老，恐为长夜寒劫之兆。按部落古律，凡蓄养凶兆者，附上问罪台，以火问罪，以正人心。来人，将文婉带上祭台。玄后，别动！前世我跪过、求过、争过，这一世我连眉头都不会皱一下。祭司说我养了凶兆，
敢问凭据何在？你那灵兽威压古怪，连血脉都查不清。查不清血脉就是凶兆。那敢问大祭司，长夜寒节的总理可有哪一行字写着凶兆生于死蛋，起于半成年灵兽？还是说只要谁的灵兽强过了某些人的，便是凶兆？文婉，你休要狡辩。古律有云，截止之年必有凶兽。古律还有云，凡妇人上柱需3证齐全，人证、物证、卜相。今日你3样占了几项？一片来历不明的羽毛，还是温林那张能哭会笑的脸？对啊，怎么连卜相都没起就要烧人？温婉可是替咱们打过多少回外敌的？文婉巧舌如簧，灵兽的威压全场可见，这便是铁证。寻常灵兽何来古老气息？气息这事，原不过去除非。既然大祭司想看，那便看个清楚。四目神兽是上古典籍里画的。白泽是上古神兽，白泽现世啊！依旧是我那个会咬住我衣角的韩文婉，是我的玄衡。白泽现世，满场叩拜。就算是上古神兽，古律有云，接年凶兽现世。他越是来历惊人，越坐实了寒节之兆。文婉饲养神兽，更是欺瞒部落，其心可诛。他到底是老谋神算，竟硬生生把神兽现世又掰成了我的罪证。上古白泽通晓万物，遍尽世间真伪，你心里有鬼，逃不过我的眼睛。3日前，灵后袭边，温灵将一片赤金风雨按进了你掌心。你们说要借长夜寒节必有凶兽的旧律，把温婉送上问罪台。那片凤羽如今还在你袖中第2层结缝里。你血口喷人！搜、一片羽毛能说明什么？许是温宁姑娘爱惜羽毛，随身带着罢了。谁能证明是她拿来收买老夫的？温婉，你血口喷人，污蔑祭司才是死罪！这家伙竟想凭一张嘴翻盘。前世我被架上火堆，就是输在拿不出证据，任人泼脏水。这一世，我等的就是他这句话。大祭司，急着喊冤之前，不妨先看看这上面是不是你的指印。这是半月前你私下向温林索取灵髓的字据，30罐极品灵髓，换你在卜相上做一句假话，白纸黑字，红纸为凭。大祭司，这总不是我随身带着的羽毛了吧？那张方才还在反咬我的嘴，此刻一个字也吐不出来了。真有字据！亏他还被称作部落最纯洁的祭司，先污蔑温婉大人养凶兽，被拆穿了又倒打一耙，这此人也配掌管祭司？一片证据砸塌了他的伪装，一纸契书碾碎了他最后的狡辩。这一回他再没有第2张嘴能替自己翻案了。清白不必靠火来证，骗得过人，骗不过他的眼睛。4目神兽的变伪之力，无人能驳。窦宪功臣私授卜相，欺瞒部落，大祭司与温林罪证确凿。温婉，是部落差点错怪了你。风波平息，我没有把祭司和温林送上问罪台。前世我被人架上火堆时，也曾盼着有人替我说一句公道话。我不做我厌恶的人，罚2人闭门思过，戴罪护族。往后部落若再有难，第一个上前线的是他们。温林伏在地上，他终于后悔了。玄衡，你养我一场，往后换我护你一世。谁要为难你，先问过我。好。玄衡认下我那声好之后，便铁了心要学着做个人。起因是那日用饭。你怎么夹得住？手指这样夹住，别用蛮力。玄衡，夹呀！在我以前我还没学会。这哪是没学会，分明是装的。他学人情世故，学得一塌糊涂。族里雌性见他生得好，常借过来送吃食。
给你。人家是送你的。我的就是你的。再说，我不爱吃别人给的。你这样，迟早把人得罪光。得罪就得罪，反正我只要你不走就行。最难缠的是夜里。玄欢，你属狗的，大晚上往我这钻。冷，火桃灭了。那是你自己不添柴。天了，可没有温婉暖。我认输，这条会撒娇的大型犬，比当年难缠了何止100倍。温婉，又怎么了？我能这样一直待在你身边吗？很久很久。我想起前世养了苍鸾18年，到头来满世无人回头，而这一世身边这个会为我把别人的好全退开，会大晚上嫌火塘不够暖的傻瓜，能很久很久。那段日子是我2世以来过得最紧最暖的一段。玄恒一日聪明过一日，从只会咬衣角到能稳稳画人形学人说话，跟我拌嘴撒娇，心眸里散落的光被这一天一天的寻常日子一点一点养得越来越亮。我几乎要忘了这世上还有什么长夜，什么寒季。那段静好的日子就这样一年一年过去了。部落的人早不再喊他蛋仔了，他们改口叫他白泽大人，敬畏里带着小心。前世养苍兰到第18个年头，长夜寒节便降临了，如今也快了。温婉，你在等什么？等一场迟早要来的雪。入冬后，怪事就没断过。要来了。你早就知道。前世就是这一年，烈日不生，万物坠入极寒。我死在那一夜来临前的种种异象，和此刻分毫不差。这一世，你不会再死，我在。异变来得比我记忆里更快，不过半日，气温骤降，部落外围的灵脉开始一寸寸冻结，灵脉一动，地气断绝。温婉，不好了！东边的猎场，北边的灵田，全冻死了，还有牲畜，一夜之间全冻成了冰坨子。灵脉呢？还在往里动，再这么下去，连部落主脉都要……前世这一幕，我也见过，只是那时我已是强弩之末，护不住几个人，而这一世我绝不会重蹈覆辙。都给我静下来！长夜寒节，万年一遇。他要冻死的是一切失了斗志、坐着等死的活物。但凡还想活的，就给我站起来！传我号令，青壮战士，随我于部落外围截防线，死守灵脉主脉。老弱妇孺退入中央动线，聚火取暖，互相照应。部落所有灵兽听玄恒调度，我们守住灵脉主脉，守到天明，这部落就亡不了。灵脉主脉一旦彻底冻断，部落根基就尽了。我守得住外围的拼杀，可这极寒，我压不住。灵脉的命交给我。天彻底黑了，寒风裹着冰叉，呼啸着扑向部落防线。寒节之下，蛰伏的远古凶兽循着部落最后一点地气的暖意倾巢而出。来了，这一夜我们守到天亮。别看他们多，他们怕疼，打断势头，他们就退。守住，身后就是爹娘。守住！这才是真正的死守，没有神力，没有奇迹，一刀刀挡，一寸寸守，用着血肉之躯，扛着漫漫长夜。他要赢，他要在所有兽里赢得最漂亮，他要让所有人看见，他眼招比那头白鸢更值得被留下。血脉深处，那个雨中瑟瑟发抖，四周空无一人的幼皇，在他骨血里尖叫，再不证明自己，就会被丢下，就会被抛弃。就像族灭那日，他冲进去的地方，正是防线最薄弱的缺口。燕昭，回来！那一夜我没看见躲在洞里的温灵，
样望着我的背影的。可缺口太大，凶手太多，我一人之力堵不住这道口子。温婉，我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想赢。我也很厉害，我不该被丢下。燕昭，没人要留下你，你不必比谁更强，才配活着。今夜你只要和我们一起守到天亮就够了。这一次他守在了该守的地方，可这道缺口堵住了，更深的地方却传来了更冷的寂静。再这样下去，不出半夜，整座部落的根就要彻底冻死。该我了。等等，你要做什么？那笑里有种我极不喜欢的东西，像是要去赴一场回不来的约。婉婉，我好不容易才被你养回来，所以待会儿不管看见什么，你都别松手，好不好？我心头骤然一沉，地脉一旦彻底冻断，整个部落赖以存续的地气就会断绝，再勇的死守也守不住一座没了根的孤城。玄恒，你要做什么？白泽通灵脉，护生机。万年前我护过山河，如今护着一座部落，保住你身后这些人。那是白族残旅的最后的神力。灵脉回暖了！是神兽，是白泽大人在护着咱们。符文线上濒临崩溃的人心又一次被点燃，他渡出去的是他自己的神力，是他万年沉眠，好不容易才被我一点点养回来的魂。婉婉，跟我走。什么？这场劫部落守不住的，我带你走去深海，海里有暖流，冻不死。我护着你，我们苍兰有同心。前世我没护住你，这一世我一定。那点光这一次再没惊起半毫波澜，他彻底熄了，连同那两世的痛一起归于平静。我守的是这座部落，丢下身后所有人，自己去苟活，那不是我。你到现在还不懂，我要的从来不是你的回头，你错过的也再回不来了。不必言语，有些东西是真的，再也回不来了。两世的执念终是放下了，我的和他的。可灵脉这边，玄恒撑不住了。玄恒，我没事，再撑一会儿，天就亮了。咬我的人别怕，我万年才等到你，不会就这么走的。玄恒，快睁眼！你听见没有？这样看我！玄恒，灵脉我不要了，我守不到天明也认了，你给我醒过来！温婉大人，他怎么了？神力渡空了，他要沉眠了。那怎么办？喊，他是我一声声喊大的，这次也一样。玄恒，那枚谁都不要的死蛋是谁抱回来的？那个咬我一脚的崽崽是谁喂大的？那个学我说话说温婉是我的傻瓜又是谁的？你万年才等到我18年才等到你，你敢丢下我自己去睡？玄恒，我喊你能回来！文晓，我说过不会丢下你。那就起来，灵脉还差最后一口气。温婉，这次渡进去的不只是我的力，还有你抱着我的手。左边，知道。右边交给你。啰嗦，守你的脉去。这边我守着。温婉大人，你们顶住前面。
不知守了多久。温婉，别分神，你抬头，那是光，天要亮了。天亮了！后来我才听人说，那一夜是温灵抱着没了爹娘的幼崽，守了整整一宿，一步没敢离。人这一生，总要被什么狠狠撞一下，才肯回头看看自己。守住了。温婉，又怎么了？你护我半生，这一次换我陪你到天亮。是这句。玄恒，你的手在抖。守了一夜，累的。累的，你让我看看。温婉，我没事。你看，天都亮了，我们守住了，不是吗？可我心里那点说不清的不安却没散。他在瞒我，从前世到今生，他从不会瞒我任何事，唯独这一次，他笑得那么好，藏得那么深。那一夜，我做了个梦，回到我咽气的那一刻。温灵，火中取来了。好，快护住我！温婉那边怎么样了？他重伤抬回去了，怕是不行了。哦，就这样，一句怕是不行了，就是我18年换来的全部。苍兰，你去哪儿？温婉，他的尸尸还在外面。一具尸首罢了，要你管？你现在是我的人鱼了，来陪我去领赏。是。他没有去替我收尸，他从来就没打算回头。可就在满是无人理会的角落，那枚蒙尘的灰蛋，蛋里仿佛有什么被那滴泪轻轻触动了。温婉，温婉，你哭了。梦见什么了？我梦见我死的那一夜，苍兰没有替我收尸，满室的人没一个回头看我。我知道。你怎么会知道？因为那一夜，屋角那枚谁都不要的灰蛋，是我。你说什么？那枚灰蛋，我万年前就在里面。你到底是什么时候有记忆的？从你死的那一夜，我本是上古白泽，万年前一场重伤，我自封魂魄，沉入蛋壳，形同死物。所以那蛋才那样灰待死寂。对，万年里没有一缕光，一丝声能透进我的封印。我以为我就那样永远睡下去了。知道什么？直到那一夜，你被抬回部落，咽气，满室的人都在抢那点火种，没有一个回头看你，我都看见了。我在角落里看着你一寸一寸凉下去。然后呢？然后你眼角那滴泪掉了下来，它顺着地面一点一点渗进了我的裂缝。那是万年里第一个触到我封印的东西。温婉，不是光，不是声音，不是强者的神力，是你那滴泪第一个找到了我。我那时已是死物，可那滴泪落下时，我也说不清，就像快冻死的人忽然摸到一点暖，我几乎是本能的用尽最后的神性把你拉了回来，拉回到你能重新看见我的那一天。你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？告诉你什么？那个你死前从未看过一眼的死蛋，拿命把你送了回来。你活着的时候从没看我一眼，灵髓、根基、性命，你全给了苍兰。可你死的时候，你那滴眼泪第一个找到了我。那一刻，三世画面
在眼前轰然贯通，原来不是错觉。从前世到今生，每一个转折，他都在默默地看着我。是你先找到了我，我才有机会回来还你一世。前世我差一点就永远错过了他，这一世我也差一点又要与他擦肩而过。对不起，我前世一眼都没看过你。傻瓜，你现在看着我就够了。真相揭开那夜起，玄恒的状态一日不如一日。起先只是偶尔恍惚，话说着说着，眼底的星光会忽然暗一下，我以为是累的。到第3日，他出事了。玄恒，你来了，正好想再看你一眼。你别说话，你怎么了？决战那夜，神力渡得太空了，这几日我就觉出不对。老祭司昨日替我补过，魂石散得太厉害，怕是要再沉眠了。沉眠多久？玄恒，沉眠多久？不知道，也许100年，也许万年，也许再也醒不过来。那怎么养回来？一定有办法。你万年前怎么散的神石，现在就怎么养回去。温婉，老祭司，老祭司！白泽大人，这是神识耗尽，魂将散尽之兆。神兽自封万年，本就形同死物，能重新行转，靠的是与生灵之间那点羁绊，一生一生把散出去的魂慢慢换回来。如今他神力又渡空了，要稳住他不再沉眠，也只有这一个法子。什么法子？日夜不离的换，用你和他之间那道牵绊，一生一生的把他散出去的魂再喊回来。这要多久？不知道，也许几月，也许几年，中途但凡断了一日，他便可能彻底沉下去。我喊，别说几年，几10年我都喊。温婉，不值得。什么叫不值得？你万年沉眠，就为了等我，如今轮到我守着你了，你倒嫌不值得。前世我没看你一眼，是我瞎，这一世我就守在你身边，一声一声把你喊回来。你敢睡，我就敢喊到你醒。从那日起，我寸步不离。白天，我握着他越来越淡的手，跟他说话。玄恒，今天燕昭来看你了，他给你雕了只山巨，堆在帐门口，跟你小时候护食给我那样。玄恒，部落的灵田重新种上了，开春就能发芽。玄恒，你听见没有？听见就动一动手指。夜里，我守着他，怕他一闭眼就沉下去。那枚谁都不要的死蛋，是我抱回来的。那个咬我衣角的崽崽，是我喂大的。你万年才等到我，玄恒，再等等，等我把你喊全了。不知喊了多少个日夜，每一声唤，都在把他散失的魂重新养回。就像很多年前那枚破壳的灰蛋，是我一声一声把他喊到这世上来的。这一次，我又一声一声把他从沉眠边缘喊了回来。温婉，我回来了，全虚全伪的，一点没少。可老祭司那天避开我，单独同他说过一句话，那句话他没告诉我。他换你一分，自身的元气便也跟着耗一分。你若真要长留，早晚有一日得拿你的命去还他命。这一回换我来还。阿婉，这次该我护你了。玄恒魂石归位那日，部落出了桩事。温婉大人，燕昭他不行了。怎么回事？他非要独自去风洞的灵脉断口探路，说要立功，结果被残留的极寒之气伤了。婉，你别管我，我不值得你救。又来，我害过你，寒劫那夜是我私大了缺口，差点害死那些伤员。我就是个扫把星。炉中早解那年没人要我，现在也还是没人要。燕昭，你血脉里那只灵羽的小凤凰，我看见了。灭族那夜，四周空无一人，是不是
从那以后，你就一直怕被丢下，怕没人要，所以你拼了命的要赢，要做最强的那个。好像只有那样，才有人肯留下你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你护伤员那晚张开烧焦翅膀的样子，我记得。会害怕的人本性不坏。我教过你一句话，你不必比谁更强才配活着。今天我再教你一句，你也不必立什么功，赎什么罪，才配被留下。你活着，待在这部落里就够了。我亲力替他修复了伤势。3日后，燕昭活了过来。温婉大人，从前是我有眼无珠，往后燕昭这条命是你的。不必给我，给你自己好好活。是，我会的。温婉，我来辞行。辞行？我解了与温林的契约，我要走了。韩姐那夜，我看见你和玄欧并肩守着灵脉的样子，那一刻我才真懂了，你眼里再没有我了，一点都没有。我求得回头，你这一世，是真的，再不会给了。前世我慕强丢下你认了温林，我以为重活一回就能改，可有些错犯过一次，就再没有第2次机会了。这道理我懂了。那就好。温婉，这一世谢谢你没有恨我。我说过那天就两清了，往后你也找个真心待你的地方吧。这一次没有回头，我也没有回头，两世的纠葛到此真正的各归各处。都了结了？前世的债，今生的怨，一笔一笔都清了。那往后呢？温婉打算怎么过？前世我护着一个不肯回头的人，护到油尽灯枯，护到满世无人为我收尸。而这一世，旧的怨可以放下，可这部落，这满地的人心，还得有人重新立起规矩。明日，部落要推选新一任大长老。你要去？前世我连一句公道话都求不来，这一世，我偏要亲手把这地方立成一个再不让人寒心的地方。那我陪你，你立规矩，我替你撑腰。谁不服，先问过我这上古白素，答不答应？韩杰退去后，部落要重立秩序。温婉大人战功盖世，又有白泽神兽相护，大长老的位置非你莫属。我没推辞，前世我连一句公道话都求不来，这一世我要亲手把这部落立成一个不会再让人寒心的地方。但有几桩事先说在前头。其一，自今日起，凡落广纳流亡兽人皆可入族。流亡兽人，那些来历不明的，玄和当初也是你们口中该丢去喂兽的死蛋，血脉高低，出身贵贱，定不了一个人的好坏。其二，旧账我不再追究。姐姐，你不恨我？恨，可前世我被人架上火堆时，最盼的是有人能放下那点私怨，拉我一把。我不做我厌恶的人。你犯的错已经罚过了，你若真心护族，这部落也有你一席之地。我当众说不再追究那日，没人留意，温林一个人在角落站了很久。姐姐说犯过的错罚过了就够了，可我自己这关还没过。他没来同我说什么漂亮话，他只是默默走向了那些最没人愿意管的孩子。我以为温林只会像从前那样把这份宽意当成又一次姐姐心软，可这一次他没有。部落清点韩杰的伤亡，冻死的、战死的，留下许多没了依靠的老弱孤儿。那些活计又脏又累，是从前的他连看都不会看一眼的。你做这些做什么？姐姐，我想了很多天，我从前总觉得你天生就比我强，比我得人心，凭什么？可韩杰那夜，是你站在最前面挡兽潮，我躲在洞里，连一个幼崽都不敢护。那一刻我才懂，你的强从来不是天生，是你愿意护着别人，别人才愿意跟着你。我数不清从前的错，但我想从今天起，做值得被你留下的妹妹。晚端吻线，幼崽肠胃弱，粥要吹凉了再喂。那是2世以来
我们姐妹第一次并肩做了一件不为输赢的事。散场后，我往回走。玄恒，光天化日的，我等你好久了，开个会开这么久。我现在是大长老了，忙。再忙，也是我的大长老。稳的，暖的，再没有破晓想日的颤，也没有养魂时的那丝暗。我心里那块悬了许久的石头，终于落了地。早晚得拿你的命去还他的命。老祭司私下同他说的那句话，我其实也早就听见了，我也早做了打算。他若真要拿命去还那笔债，那我便陪他一起去。这世上没有什么深渊是要他一个人下去的。那道一直在唤他的东西，从来不是什么敌人。我知道你是谁。万年前我自封魂魄，播下你这一半凶念，朕在这深渊里压住寒劫。你要我用命归位，把寒劫永远镇下去。我说过，你别松手。温婉，这是我的债，你不该。他要的是以命续封，可谁说这命非得拿一条去填？你万年前用玻璃镇他，可你忘了，你这一世的魂不是你自己养回来的，是我一生一生用心把你喊回来的。你我的魂早就缠在一处，掰不开了。要续封，便用我们俩这缠在一起的活着的魂去续，不是用谁的死，是用谁都不肯放手的生。他要的从来不是死，是一个在被剥离、在被毒瘤的归处。你连我的命都替我留下了。傻瓜，我说过把这命掰成两半，一人一半，谁也别想先走。那笔横亘了万年的债，到最后不是用一条命去还的，是用两个谁都不肯松开的手一起还清了。流亡的、没落的、被弃的，都在这里寻到了归处。再没有过长夜。玄恒，你说这烈日能照多久？照到你我都不在那天，可你我的魂缠在一处，要走也是一起走，所以这日头怕是得照很久很久。那枚谁都不要的死蛋，那滴谁都没看见的眼泪，那场跨越两世的羁绊，那笔两双手一起还清的债，到最后都长成了这满天化不开的暖阳。它从来就不是一枚死蛋。